之前我就一直很喜欢收藏游戏唱片，音乐可以说已经是现在游戏艺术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了。而且你知道吗？声音是可以承载记忆的。每当你听到一首曾经听过的曲子，你就能很快的回忆起当年游玩到这里的具体细节。今天这一期节目，我想给大家一起来听听看游戏发展中那些超级经典的游戏音乐。然后呢，这里给大家一个小挑战，我先不放歌名，你们能猜到这首歌是来自哪个游戏的吗？可以打在弹幕上面看看哦。英雄之证响起的时候，猎人再度出发，愿指引明路的苍蓝星为你闪耀。大家都说我名为苍蓝星啊，实则是工具人。当故事告一段落，音乐响起，新大陆的一幕幕在荧幕上面回放，你也会想起可以单挑古龙种的猎人，当年也是个三猫回家的萌新啊。世界真的是我最喜欢的一座怪物猎人了，热闹友好的星辰据点，环环相扣的怪物生态，可爱蠢萌的爱撸猫。よし、これより新たな任務を遂行する。让我觉得最好玩的就是鼓励打架，不像别的游戏死了的挫败感那么强，我可是传奇，我可以复活再来，小针一扎，帝王干啦！还有地平线的这个主题曲，这是我第一次在一个 FPS 游戏里面听到这么气势磅礴的音乐，苏格兰风笛响起的一瞬间，鸡皮疙瘩都起来了。抓紧你的裤子，亲爱的。收到。Easy for ends, dance, putted upper belt, putted upper belt。之前我就有出视频介绍过 CS 的音乐盒系统，里面有很多歌曲都是收录，但是这一首歌是真正独属于 CS 的战歌。当时我们工作室有个小伙伴喜欢外放打 CS 的，用的就是这个音乐盒，我当时还以为是默认呢，这个旋律是真的给洗脑完了。同样属于 CS 的还有另外一首。据说最初的飞车曲库其实是琳琅天上工作室项目组成员自己的歌单，夹带私货是吧？你们印象最深的是哪一首呢？我的话是这一首，当时真的觉得又潮又好听。这首歌的时候，合成器的电子音还有强烈的鼓点，感觉马上就要烧了夜之城了。我记得游戏里面有个很好笑的剧情啊，就是克里这个摇滚歌手向 V 吐槽女团网红歌。你瞧瞧，完全没法听好吗？这种垃圾居然还是最热单曲，还有这首啊，写的都是什么狗屎歌词？结果真线下见面了，我这边要再待一会儿，眼看着我得帮帮这些朋友。腾讯的一句3亿鼠标的枪战梦想，直接成就了国内运营最久的 FPS 网游。当时登录界面的这一首歌，每次登录都要听。只有你才能体会，每一次穿越火线就像一对。搞得
的现在听到都能跟着唱几句，肌肉记忆了属于是。但从火麒麟之后 ，CF 已经慢慢变样了，唯一不变的，不是谁踢我啊？这是我2024年最喜欢的游戏。当时 TGA 上响起这段旋律的时候，真的鸡皮疙瘩都起来了。但要说整个游戏里面最有创意、与传统文化融合的最巧妙的，还得是这个。华风流八百里，曾是关外富饶地。一朝蜀汉凭空起，午夜朝起妙人迹。能听到这里，你大概率已经网络连接中断了，好吧？就像兄弟会的信条“万物皆虚，万事皆云”一样，说到刺客信条，就一定绕不过这一段旋律。从刺客信条2开始，基本每一座都会有这一首歌的变奏，风格虽然都不一样，但一听就知道是刺客信条。很多人说艾吉奥之后无刺客，作为艾吉奥3部曲的最后一作，这首插曲这预告片出来的时候就已经封神了。这个驾照可太难考了，考不过还不能解锁更快的车。好在以前是真的有时间，那些老图我能一遍一遍的练，最后我也是能流畅跑完地图的小高手啦。选一首歌代表电竞，那一定是这一首 Taking Away。MV 完美的表达出了那种最纯粹的竞技精神，尤其是 MV 最后的那句话，让我直接拿下23冠军黄图，这也是我唯一花钱的皮肤。对任何一颗开枪的机会，前后都有人被一次漏的时候都被捏住了。而在无畏契约之前，英雄联盟也有很多热门歌，像是每次比赛必有5打满的战歌。还有 S 赛的主题曲 ，S8 主题曲算是所有 S 赛音乐最热的了。就因为 IG 突破了历史，拿下了第1个 S 冠。毫不夸张的说，当时整个互联网游戏圈都在庆祝 IG 夺冠。在之后 ，KDA 女团贡献了各种热门单曲，我印象最深的还得是。还有双城之战推出的几首歌也是热度爆表。此音乐超过3秒，则自动视为加入绝地潜兵，为了超级地球服役。你作为一名民主主义战士，你从冷冻舱醒来，直面各种星球的危险，完成各种任务，物理解放虫群，摧毁反动广播站。
你是真正的英雄。上右下下下启动。音乐可以说是《死亡搁浅》艺术性上重要的一环。我相信所有玩过上一代《死亡搁浅》的玩家，应该都还记得山姆第一次背上妈妈的尸体，走进荒野，镜头拉远，再仔细去看一遍这个歌词，真的要给看哭了。First of March, it's clear to me there's something that's uncomforting. Your body has a way with me, but I'm exactly where I wanna be. But I'm a long way from home.代表 GTA 的音乐当属这一首圣安地列斯的主题曲，开头这个弹音器效果都快成了 GTA 的专属了。不过大家更熟悉的还得是 GTA 5啊！欢迎收听永无止境流行音乐电台。以前觉得 GTA 5做了一个很好的榜样，开放世界游戏就该这么做。结果直到13年后的今天，依然没有一个能与之匹敌的游戏。P5的音乐我真的很喜欢，甚至有很多小伙伴没玩过游戏，但一定也听过其中的几首。战斗的音乐优雅中带着点中二的感觉，可能下一秒钟就要化身成星之怪盗团。可以说 P5是我爵士乐的启蒙，也是这个游戏让我头一回 get 到日式 RPG 回合制游戏。晚上在窗边撸着猫看着书，又或者是蒙蒙细雨天，穿梭在繁华的城市里，仿佛自己化身现充高中生。一开始我以为这是一个横版的 Minecraft， 但等我真的开始玩，才发现泰纳瑞亚可有自己一套独特的魅力，战斗、挖坑、探索。不停地发现新区域，这种循环太上头了。要说到守望先锋，还得是这一首，音乐响起来的时候，手心都要出汗了。快碰车，试一下！全场最佳的时候就很期待看到各种神人操作，什么抽烟天使啦，又或者是上勾拳。前几天我没忍住，还买了一整套的守望盲盒，我还 DIY 了一下，嘿嘿，好看吧？时已到 ，I need healing。我が敵を食らう。正在肃清敌人。Come on， 力战力战来耶！往太阳狂野，闯荡宇宙，摆平世界。张杰的这一首《逆战》可太火了，说是当时的雇佣者都不为过。游戏火，歌也火，文体两开花呀。不过《逆战》最开始是叫《火力突击》的，后面连到了周杰伦和谢霆锋主演的同名电影才改了名。大家熟知的游戏大厅音乐也是改名后加的。大家别退了哈，还没到结尾，这就是咱的频道片尾曲，来自 PSP 游戏《乐克乐克》。游戏里面你还可以选不同的乐克乐克，背景音乐也会变成你选的人唱的，真的太可爱了。整一
一个系列的歌我都超级喜欢。之前工作室里面直接放着一台最新的太鼓机器，是真的很解压。现在每周末我们的小伙伴还要跑半个深圳去打太鼓。CS Online 在 CS 1.6的基础上面加入了很多酷炫的武器，玩起来又熟悉又新奇，什么退魔圣焰、旋风 AK、背刺隐忍，听起来就很酷。那时候真的很喜欢玩生化狂潮，但说实话，比起隔壁的卡通生化，这个是真的有点恐怖了。有时被屠夫拿着菜刀追着跑，我都直接原地投降等死了。我第一次玩这个到处吃的粉色恶魔就是静之大迷宫。第一次收集到静之碎片的时候，看着碎片缓缓归位，以及剩下的7个空槽，突然有一种明确了自己使命的神圣感。我的世界是个非常神奇的游戏，伴随音乐响起，进入一个陌生的新世界。你可以在这个方块世界里面独自探索，每一次旅程都不尽相同。你也可以成为建筑大师、红石专家，成为老农民、老矿工，也可以和你的朋友一起竞速，在这个美妙的世界里面，真的可以创造无限可能。说2023年我印象最深的一首歌，我觉得一定是这个，铺垫了大半个游戏，我们终于来到了恶魔的家里和恶魔决战。这首音乐可以说让这一场战斗变成了一场华丽的舞台剧。Effect in the cause, curtain falls, but hold your applause. 世界第一的公主殿下作为核心曲目被 PSP 初音未来收录，这款游戏也成为了我以前最喜欢的音游之一。时代在变，但是初音的音乐是真的一直陪着我。你最喜欢的竖立口歌曲是哪一首呢？街霸6可以说是这个时代最伟大的格斗游戏，所有格斗游戏的集大成之作，只要玩过的一定都忘不了这一首歌。假如你去线下玩过，或者是去看过比赛的话，那2声进场欢呼是真的会一起喊出来的。这个游戏中的角色曲目也是非常的传神，比如一首强劲的音乐响起，但是要我说，整个街霸圈最毒的还得是这一个，很多人游戏都没有下，但是肯定都知道超级爆爆回。其实这一首歌的歌词里面充满了对苏联的刻板印象，但是假如你听不懂词儿，第一次听那绝对是慷慨激昂，只能让我想到钢铁洪流。小学上电脑课那会儿，最喜欢玩的就是 GBA 模拟器了，玩的最多的就是口袋妖怪绿宝石了。隔了很久才听到这一段旋律，感觉像是回到了在电脑面前一坐就是一下午的时候。这场 BOSS 战的演出超级震撼，完全撑得起本体游戏最终 BOSS 的牌面。这首音乐也让大决战的氛围感直接就拉满了，第一次听真的热血沸腾。
但是当我听到第20次的时候，我只想说求求了，这也太难打了。申刚晃为寂静岭2做的这一首 Promise 明明是恐怖游戏的 BGM， 但给人的感觉却是解脱和释然，因为故事的主旨不是为了吓人，而是通过直面恐惧教会我们勇敢。这首歌真的太能代表《地平线4》这个游戏了，光是听见就感觉回到了游戏里面那个4季分明的英国。你开着喜欢的车，然后走过和现实一样的道路，来场自由的公路旅行。对我来说真的是个非常疗愈的游戏，在这里你可以尽情的收集、种地、钓鱼，细心的经营和岛上小动物们的关系，满心欢喜的迎接新搬来的村民，恋恋不舍的告别想要离开去往更加辽阔世界的小动物，和可爱的西施会逗李李黎一起细心装饰自己的小岛，在机场前迎接到访的游客，期待得到每位客人的欣赏。所有朋友到了动森里面都不由自主的变可爱了。集合动物森友会。听到这首音乐，我直接化身吉吉国王，我只想涂满所有。原来游戏还能这么简单快乐，斯普拉顿可以说完全重塑刻板印象里面的射击游戏。少废话，跟我的巴勃罗说去吧。这是我巫师3里面最喜欢的音乐，第一次听的时候就有一种淡淡的怀旧的感觉，或者说是家的感觉。有一次做任务的时候 ，NPC 说他的女儿被魔物抓走了，10万活击，让我赶紧去救人。然后 Ever play Gwent? I do. 这可以说是代表了整个90年代的电子游戏的一段旋律了。早期游戏机内存小，没有办法存储音乐，只能通过编码存储乐谱，再用蜂鸣器发出不同波形的音色来演奏，所以构成我们童年游戏回忆的声音就是这种电子音乐，也就是所谓的8-bit 音乐。给大家看个好玩的，这个是我在到处找红白机音乐的时候翻到的一个网址，网页版的 FC 模拟器，这个真的太有意思了，打开就能玩红白机。然后这些游戏数量也不少，什么超级玛丽呀，还有星之卡比呀，甚至的底下还有一些什么街机游戏，像是合金弹头这些都能玩。而且我跟你们说，手机的这个网页端也是可以玩的，然后甚至它还有一个模拟的按键，等于说就是随时随地就可以拿来玩了。神界原罪2中，其中的一个主角一只恶魔缠身。当你玩了接近100个小时，终于杀死了恶魔，他获得了真正的解脱。每一个蜡烛都是一个被束缚的灵魂。当你还在纠结是否要吹灭蜡烛让他解脱的时候，你看到了这片竹海。这一段是我觉得游戏真正的高潮，我完全不能理解为什么一个上帝视角甚至没有特写的游戏会有这么强的代入感。这游戏绝对是每一个热爱美式 RPG 玩家不可错过的神作。真的很喜欢这一首歌，女生淡淡的唱法，就像是把亚瑟的一生娓娓道来一样，有一种平静的悲伤。亚瑟虽然烧杀抢掠无恶不作，但同时也心怀悲悯，不滥杀无辜。感觉这一首歌唱的就是他解脱后的平静和救赎。Goodbye, goodbye, Mr. Morgan. Goodbye, Sister.
大兵区专属 BGM 哦。本来做给维吉尔的战斗曲，结果被拿来玩的飞起。不过歌曲本身也很抓耳，旋律强劲，一听就充满了 power。Then you'll have to take it.我的爱也全部靠 for ya。我这是正版吗？回家的小曲儿没有这首音乐，我可能至今都不会点开《极限国度》这种游戏，完全 get 不到一个无敌小人骑单车好玩在哪里。直到这一首歌真的被官方收录，我去下了游戏，嘿，你别说，还真不错。我的爱也全部靠 for ya，baby， 这是我给你的礼物，只想把你藏在我心底。传说之下这一款10年前的游戏有超多传播很广的歌，而且还都是制作人Toby一个人完成的，不仅有节奏鲜明的，还有治愈的。游戏里面有个设计，当时真的惊到我了。有一次我在误杀一个 NPC 后重新读档，结果读档之后有个 NPC 对我说：“你杀了他，然后你后悔了，所以你回档了。”哇，这游戏监视我。1, 2, shake, shake, and then you go. 1, 2, shake, shake. 1, 2, shake, shake. 我寻思我怎么会刷到这个视频呢？原来是老乡啊！2026年了，是谁还在星露谷里面搞基啊？下班放学回到家，打开《星露谷物语》，BGM 响起，无论现实生活有多累，都可以回到星露谷被治愈。星露谷永远有下一个春天，也能在其中收获一些意想不到的惊喜。最终幻想七真的绝对的经典，可能你想象中20年前的动画是这样的，但实际上是这样的。萨菲罗斯还在后续因为发疯文学又火了一把。悠扬的卢鸣小曲儿响起，优雅的旋律里是悲戚的故事。艺术源于悲剧，从这个游戏到整个游戏长达8小时的配乐里，都透露出法国人骨子里的浪漫。恰如其分的配乐，让每一场战斗都像是一部歌剧。再比如说，我个人最喜欢的这一首《飞流域》的战斗曲，哪怕是地图和地图战斗配乐都细致的令人感到惊喜。不知道你们最喜欢的是哪一首呢？争霸2的黄金舰队，新区内的绝对战力，人类和虫群都只敢避其锋芒。这首音乐的主旋律非常的抓耳，每一次看比赛的时候，想起这首 BGM 是真的热血沸腾。可惜属于 RTS 的时代已经落幕了。这真的可以说是超级童年回忆了。想一想以前的游戏啊，真的是游戏性拉满了，什么品类、什么类型的都有。现在这个时代，可能真的很难再出一个这种游戏形态的网游了。你以为
为这是个简单的推箱子小游戏，其实这是白毛恶魔恋爱嘎啦 game， 玩法就是限制步数的推箱子，但故事背景很好玩，你将扮演一个肌肉猛男，靠一手好吃的煎饼征服各路可爱的恶魔，听着就很爽的男主啊！再加上这动感的音乐、好看的例会，最重要的是竟然还免费。其实聊了这么多歌曲，我们聊的最多的还是回忆，像这一段旋律。我听到的是旋律，但想到的其实是那一段冒险和经历的时光。还有这一段，手风琴旋律里的音符是我们在海拉鲁大陆上多少个日夜的旅途，甚至再往前，一下子就想到了小学那会儿玩洛克王国的样子。所以我们听到的从来不只是游戏音乐，它代表的是一段时光，代表的是一种记忆，有开心，有温暖，也有感动，这就是游戏音乐的魅力。那么在这一期节目的结尾，我想请大家来听一首歌，感谢这些伟大的音乐构成了我们人生宇宙中闪烁的星点，让我们探索的旅途充满浪漫，不论大家去的是南方还是去宇宙之眼，都能发现更多的星星。Devin, goodbye, my old friend.